手里捧着几杯，时间反复催眠，让我忘了疲惫。那心酸的滋味，我只能一体会。想要回到过去，但是时间过得倒退。上了口脸的路面，他还在不在？巴黎晒的小树，那是外婆给的爱。那年生日，我都在明天，我买的卡带，马上出一招。那些年 JAY， 那些年做过的课件操，课桌上面摆的老师送的铅笔刀。他叫我如何起跑，我闭上上眼祈祷，我知道努力学习以后才能把课写好。于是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那种每一分眷恋早已变成我的纪念。我渐渐长大成人，眼看着世界沉沦，就算我是个战争，跟我信念一样，我也在每天自己的理由。哦，时间一路都不曾挽留，一路走很残忍，才会收益没有。那双负责我蝴蝶打的手，走进车中，冬天难离北，母亲已经白头，我也不再年幼。我发现我早已经长大，我发现我早不说谎话，特别的怀念回到童年，可我只能把我现在那种回不去的从前，街边的落雨和小时候的复读机，度过了摸鱼，但我要比以前有出息。小霸王游戏机构过了一段时期，经典的多少是 old school flow， 从没有折戟，改变不了过去，那我为了现在出生，我不会为了 hiphop 死，但为了 hiphop 出生，所以我努力的跑，把一切全部看透，我想要我爱的人过更好，所以才去战斗，脱掉了曾经认为很时尚的大背裤子，到现在我依旧做出他还在饿着肚子。唯一是每个人的财富一定记住他，不用我说的来路，贫民窟的艺术家。